在日常生活当中，有的人身体比较弱，免疫能力比较差，经常会伤风感冒，一感冒了会伴随着各种症状，咽喉发痒、咳嗽，这是感冒的症状之一。这些症状会让人感到非常的难受。那么有什么好的方法可以缓解这些感冒的症状吗？下面小编就为您介绍一种好的方法，有效治疗半夜痒的咳嗽。方法：一包1粒大蒜含在口中，不时轻咬一下，蒜味一出，慢慢咽下，1粒含1小时，夜痒立减，咳嗽可愈。方法：2大蒜加冰糖煮水，用30克大蒜、10克冰糖加200毫升水，先用大火将水煮开，再用小火慢炖几分钟，最后熬成1小碗的量。当孩子咳嗽厉害时，每天早、中、晚共喝3次，第2天就见效，3天后痊愈。方法3：取3、4头大蒜，去皮后将蒜瓣切成1个个薄片，晚上睡前将切片的蒜瓣用火烤，等蒜片烤干、烤黄后，用擀面杖碾碎成末，越碎越好。挖1汤匙蒜末倒入茶杯中，再适当加一点红糖，倒入开水，搅拌均匀，喝下。1天喝1、2杯，连喝3天，咳嗽可愈。方法4：蒸大蒜水。孩子喘咳时用大蒜2到3瓣，大人用7到8瓣，拍碎放入碗中，加入冰糖，再加入适量水，约碗2/3高度的水，给碗加盖，放入锅中蒸。大火烧开后，该用小火蒸15分钟即可。严重时1日3次，可不吃大蒜只喝水。方法5：煮生姜、大蒜、红糖水。如果咳嗽严重，白色稀痰较多，说明受寒较重，应喝生姜、大蒜、红糖煮的水。小儿可用生姜3片，大蒜3瓣，红糖半勺；成人用生姜7到8片，大蒜7到8瓣，红糖1勺，放入锅中加水，中火烧10分钟即可。严重时可1日3次。方法6：取大蒜10几瓣，捣成泥放入杯中，加冰糖适量，用开水冲泡，温服当茶饮，每日1次。咳嗽严重则每日2次。此方具有快速止咳化痰的特效。方法7：蒜敷脚心治咳嗽。每晚睡前将脚洗净，把大蒜切成薄片敷在脚心涌泉穴上，位于脚跟向上1/3脚掌处，取衣用胶布贴牢即可。大蒜对皮肤有刺激，贴的时间不宜过长，最好早晨起床时将其去掉。方法8：将大蒜瓣捣成糊，装入1个空药瓶内，瓶口对准鼻孔，尽量吸嗅大蒜辛辣的味道。可是病情每天嗅闻4到5次，辛辣味变淡后，可换新的蒜泥。使用的瓶不能太大，以对准2鼻孔大小为宜。健康小贴士：不同类型的咳嗽在用药上是完全不同的，因此食疗方法也不同。风热咳嗽，舌苔黄、红，说明内热较大，痰黄、稠，不易咳出，并有咽痛。这时应该吃一些清肺、化痰止咳的食物，如冬瓜、丝瓜、豆。风寒咳嗽，舌苔发白，说明寒重，痰较稀、白沾。并兼有大蒜虽然是大家比较熟悉的一种食材，而且在市场上它的价格并不贵，但是大蒜对我们的人体有非常多的好处，大家都知道了。在平时煎炒烹炸的过程当中，如果加入大蒜，会让我们的食物更加的美味。除此之外，大蒜还可以和其他的食材配合在一块，对于某些疾病的治疗有很好的效果。